印度大鸟跋山涉水来到中国，解决了入侵40年的福寿螺，就为了一口吃的。福寿螺的灾害在中国是人尽皆知，能够逃脱中国吃货的筷子，足以证明它究竟有多么的难治。当然，最重要的一个因素还是寄生虫。不过，一切细菌在高温之下皆灰飞烟灭，只要温度达到一定的标准，再厉害的寄生虫也都得死翘翘。可是，一旦温度过高，就会影响食材本身质感。螺肉本身就是吃一个鲜嫩，持续大火加热就会导致肉质变柴像树皮，没有成为餐桌上常客的福寿螺，成为了田野河流里面的一半。自从出现在中国境内后，就野蛮生长，各个省份的河塘边都出现粉红色卵群，这些就是福寿螺无法消灭的幼虫。时至如今，大家在消灭福寿螺的道路上还是任重而道远。但是有一种生物生来就是福寿螺的天敌，它的利嘴能够破开坚硬的防护，并且不怕寄生虫的危害。这个动物就是中型猛禽涡鸢，主要栖息在美洲中部和南部沼泽地区，主要食物就是包含福寿螺在内的各种螺肉。涡鸢吃螺肉就像我们人类嗑瓜子一样，爪子固定好后，坚硬锋利的利嘴一口一个，直接实现了食物自由，简直不要太快乐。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越来越多的涡鸢得到消息后，纷纷开始在此地安营扎寨当栖息地。不过，这对于福寿螺来讲，就是遇到了灭族之灾。印度大鸟跋山涉水来到中国，解决了入侵40年的福寿螺，就为了一口吃的。除了涡鸢之外，还有一个物种是福寿螺噩梦。涡鸢还只是凭借尖牙利嘴捕食，亚洲前嘴冠那就是福寿螺的天敌克星。曾几何时，这一个物种一脚踏入濒危物种大门，后来硬生生吃出来了一个庞大族群。亚洲前嘴冠天生有一个缺点，那就是它庞大的上下会根本没有办法闭合，每当闭嘴的时候，中间都会有缺口。身披黑白两色的羽毛，高68厘米，长81厘米，张开翅膀有1.5米左右。要是远远的望去，和苍鹭非常的相似。关键是亚洲前嘴冠主要分布在印度，我国主要就是出现在云南大理。我们都知道，涉禽对于水质的要求非常高，就像白鹭就是只栖息高质量的河流边，只有雨水充足才能够满足食物需求。小鱼小虾、河流青蛙、蜗牛、田螺都是它的食物。随着福寿螺在我国的不断侵害，这些年亚洲前嘴冠也是不停扩大领地，许多地区都曾见过该物种的身影。因为它属于候鸟一个类型，所以经常会飞到陕西、山西等地。等到天气回暖之后，就回到云贵川这些地区。凡是亚洲前嘴冠途经的地方，福寿螺的数量大幅度减少。曾经的一个濒危物种，如今队伍不断增加，繁衍上千只，成为了一个庞大的族群。就连鸟类专家也无法理解，它千里迢迢从印度飞到中国究竟为了什么？难道说就是为了来帮助我们消灭福寿螺？印度大鸟跋山涉水来到中国，解决了入侵40年的福寿螺，就为了一口吃的。亚洲前嘴冠这些年来中国那是顿顿饱，从来不用担心饿着肚子。入侵了中国环境40年的福寿螺出现克星。也有人表示，既然涡鸢前嘴冠这么厉害，为什么我们国内不大力引进这2个物种，来彻底消灭福寿螺这个灾害？说到这，就不得不提一下朱鹮了。当初为了拯救朱鹮这一个濒危物种，我们国内可以说是举全国之力去行动，并不是说每一种鸟都适合中国居住环境。亚洲前嘴冠和朱鹮一样，都是生活在溪流边，生活习俗、栖息地都非常的相似。但是朱鹮用了半个多世纪才恢复到5000多只，亚洲前嘴冠要是大力引进国内，恐怕要比朱鹮更加的耗费时间精力。有这些干劲，还不如直接人工消灭。遇见福寿螺产卵就放火毁灭，喂鸭喂鸡让他们去消灭，就算是引进成功了，谁知道他们的到来会不会成为了另外一种灾害？10几20只或许没有什么问题，可一旦成群结队，那就是另当别论了。凡事都是有双刃剑存在，并不只是想象中的那么简单，特别是外来物种引进牵扯关系的，稍微有些考虑不周，就有可能造成环境大危害。那么绝顶聪慧的你，对于引进亚洲前嘴冠这个物种有什么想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评论。